这是 Nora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美国2012年10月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五卷第224首鹿柴王威。空山不见人，但闻人语响。返景入深林，复照青台上。晚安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Nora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美国2012年10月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五卷第225首《竹里馆》王维。独坐幽篁里，堂琴复长啸。深林人不知，明月来相照。晚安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Nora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美国2012年10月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五卷第226首送别王维。山中相送罢，日暮烟再飞。春草明年绿，王孙归不归。晚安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Nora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美国2012年10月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五卷第227首《相思》王维。红豆生南国，春来发几枝。愿君多采撷，此物最相思。晚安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Nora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美国2012年10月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五卷第228首杂诗王维。君自故乡来，应知故乡事。来日依床前，寒梅著花未。晚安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Nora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美国2012年10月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五卷第229首送崔九。飞笛归山声犬去，须尽秋鹤美。魔雪武陵人，暂游桃源里。晚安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Nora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美国2012年10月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五卷第230首终南万雨雪竹涌，终南阴岭秀，积雪浮云端。林表明霁色，城中真墨寒。晚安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王明龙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
300首，第五卷，第231首，宿建德江，孟浩然。移舟泊烟竹，日暮客愁新。野旷天地疏，江清月近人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勿须虚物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波士顿2012年11月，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32首，春晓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勿须虚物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33首，静夜思，李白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34首，五言绝句，李白，怨晴。美人卷珠帘，身作蹙蛾眉，但见泪痕湿，不知心恨谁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35首，五言绝句，杜甫。八阵图，功盖三分国，名成八阵图，江流石不转，遗恨失吞吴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勿须虚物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36首，登鹳雀楼，王之涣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37首，五言绝句，刘长卿，宋灵彻。苍苍竹林寺，杳杳钟声晚。荷笠带斜阳，青山独归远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38首，五言绝句，
刘长卿，弹琴。零零七弦上，静听松风寒，古调随自爱，今人多不弹。晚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五言绝句，刘长卿，宋上人。孤云将野鹤，岂向人间住？莫买卧舟山，时人已知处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240首，五言绝句，韦应物。秋夜寄秋园外，怀君属秋夜，散步咏凉天。空山松子落，幽人应未眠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241首，五言绝句，李端，听筝。明筝今宿住，宿守御房前。欲得周郎顾，时时误拂弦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242首，五言绝句，王建。新嫁娘，三日入厨下，洗手做羹汤。未因姑时性，先前小姑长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243首，五言绝句，全德语。玉台体。昨夜裙带解，今朝席子飞。铅华不可弃，莫是搞珍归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雾虚虚雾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244首，江雪，柳宗元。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245首，五言绝句，元稹。行宫，寥落古行宫，宫花寂寞红。白头宫女在，闲坐说玄宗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246首，五言绝句，白居易。问刘十九，绿蚁新醅酒，红泥小火炉。晚来天欲雪，能饮一杯无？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247首，五言绝句，张祜，何满子。故国三千里，深宫二十年。一生何满子，双泪落君前。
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48首五言绝句，李商隐《登游乐园》。向晚意不适，驱车登古原。夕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49首五言绝句，贾岛。寻隐者不遇，松下问童子，言师采药去，只在此山中，云深不知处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50首《渡汉江》，李萍。岭外应书绝，今冬复立春。近乡情更怯，不敢问来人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。第251首《春怨》，金昌租。打起黄莺儿，莫教枝上啼。啼时惊妾梦，不得到辽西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52首五言绝句，西鄙人，歌书歌。北斗七星高，歌书夜带刀。至今窥牧马，不敢过临洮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53首，乐府，崔颢，《长干行二首之一》。君家何处住？妾住在横塘。停船暂借问，或恐是同乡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54首《长干行二首之二》。崔颢：嘉陵九江水，来去九江侧。同是长干人，声小不相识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55首《玉阶怨》，李白。玉阶生白露，夜久青罗袜。鹊下水晶帘，玲珑望秋月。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56首《乐府》，卢纶，《塞下曲四首之一》。旧陵金蒲姑，燕尾绣茅庐。独立阳心令，千吟共一呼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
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57首，塞下曲四首之二，卢纶。林暗草惊风，将军夜引弓。平明寻白羽，没在石棱中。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58首，塞下曲四首之三，卢纶。月黑雁飞高，单于夜遁逃。欲将轻骑逐，大雪满弓刀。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59首，塞下曲四首之四，卢纶。野木遮琼岩，羌戎贺劳旋。醉和金甲舞，擂鼓动山川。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0首，江南曲，李益。嫁得瞿塘甲，朝朝误妾期。早知朝有信，嫁与弄潮儿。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1首，回乡偶书，贺知章。少小离家老大回，乡音无改鬓毛衰。儿童相见不相识，笑问客从何处来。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2首，桃花溪，张旭。隐隐飞桥隔野烟，石矶西畔问渔船。桃花尽日随流水，洞在清溪何处边。完LibriVox 的录音归公众所拥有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3首，九月九日忆山东兄弟，王维。独在异乡为异客，每逢佳节倍思亲。遥知兄弟登高处，遍插茱萸少一人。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4首，芙蓉楼送辛渐，王昌龄。寒雨连江夜入吴，平明送客楚山孤。洛阳亲友如相问，一片冰心在玉壶。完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5首，归怨，王昌龄。
闺中少妇不知愁，春日凝妆上翠楼。忽见陌头杨柳色，悔教夫婿觅封侯。完。Livery Rocks 的录音归大众所拥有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veryRocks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6首，春宫曲，王昌龄。昨夜风开露井桃，未央前殿月轮高。平阳歌舞新成宠，帘外春寒刺锦袍。完。Livery Rocks 的录音归公众所拥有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或 LiveryRocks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7首，凉州词，王翰。葡萄美酒夜光杯，欲饮琵琶马上催。醉卧沙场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。完。Livery Rocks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veryRocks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8首，送孟浩然之广陵，李白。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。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完。 Livery Rocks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veryRocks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69首，下江陵，李白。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完。 Livery Rocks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veryRocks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70首，逢入京使岑参。故园登望路漫漫，双袖笼中泪不干。马上相逢无纸笔，凭君传语报平安。完。 Livery Rocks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71首，七言绝句，杜甫。江南逢李龟年，岐王宅里寻常见，崔九堂前几度闻。正是江南好风景，落花时节又逢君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72首，七言绝句，韦应物。徐州西涧，独怜幽草涧边生，上有黄鹂深树鸣。春潮带雨晚来急，野渡无人舟自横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73首，七言绝句，张继。枫桥夜泊，月落乌啼霜满天，江枫渔火对愁眠。姑苏城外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到客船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五，第274首，七言绝句，
韩红，寒食。春城无处不飞花，寒食东风御柳斜。日暮汉宫传蜡烛，轻烟散入武侯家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75首七言绝句，刘方平，月夜。更生月色半人家，北斗阑干南斗斜。今夜偏知春气暖，重生心透绿窗纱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76首七言绝句，刘方平，春怨。纱窗日落见黄昏，金屋无人见泪痕。寂寞空庭春欲晚，梨花满地不开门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77首七言绝句，柳中庸，征人怨。岁岁金河复玉关，朝朝马策与刀环。三春白雪归青竹，万里黄河绕黑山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78首七言绝句，顾况，宫词。玉楼天半起笙歌，风送宫嫔笑语和。月殿影开闻夜漏，水晶帘卷浸秋荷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79首七言绝句，李益。夜上受降城闻笛，回乐峰前沙似雪，受降城外月如霜。不知何处吹芦管，一夜征人尽望乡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80首《乌衣巷》，刘禹锡。朱雀桥边野草花，乌衣巷口斜阳斜。旧时王前堂前燕，飞入寻常百姓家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81首《春词》，刘禹锡。新妆一面下朱楼，深锁春光一院愁。行到中庭数花朵，蜻蜓飞上玉搔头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82首七言绝句，白居易。后宫词。泪湿罗巾梦不成，夜深前殿暗歌声。红颜未老恩先断，斜倚熏笼坐到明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
第283首，七言绝句，张祜，赠内人。进门宫树月横过，媚眼唯看露宿柯。携拔玉钗灯影畔，替开红颜救飞蛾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84首，七言绝句，张祜，吉陵台之一。日光斜照吉陵台，红树花迎小路开。昨夜上皇新受禄，太真含笑入帘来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85首，七言绝句，张祜，吉陵台之二。虢国夫人承主恩，平民骑马入宫门。却嫌脂粉污颜色，淡扫蛾眉朝至尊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86首，七言绝句，张祜。题金陵渡，金陵金渡小山楼，一宿行人自可愁。潮落夜江斜月里，两三星火是瓜洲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87首，七言绝句。朱庆余，宫词。寂寂花时闭院门，美人相并立琼轩。含情欲说宫中事，鹦鹉前头不敢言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88首。七言绝句，朱庆余，进士上漳水部。洞房昨夜停红烛，拜小堂前拜舅姑。妆罢低声问夫婿，画眉深浅入时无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。第289首，七言绝句，杜牧。将赴吴兴登游乐园，青史有味是无能。闲爱孤云静爱僧，欲把一挥江海去，乐游原上望昭陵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0首，七言绝句，杜牧，赤壁。折戟沉沙铁未销，自将磨洗任前朝。东风不与周郎便，铜雀春深锁二乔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1首，泊秦淮，杜牧。烟笼寒水月笼沙，夜泊秦淮近酒家。商女不知亡国恨，隔江犹唱后庭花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2首，寄扬州韩绰判官，杜牧。青山隐隐水迢迢，秋尽江南草
木雕。二十四桥明月夜，玉人何处教吹箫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3首《七言绝句》，杜牧，遣怀。落魄江湖载酒行，楚腰闲戏掌中青。十年一觉扬州梦，赢得青楼薄幸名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4首《秋夕》，杜牧。银烛秋光冷画屏，轻罗小扇扑流萤。天间夜色凉如水，坐看牵牛织女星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5首《七言绝句》，杜牧。赠别之一。平平袅袅十三余，豆蔻梢头二月初。春风十里扬州路，卷上珠帘总不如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6首《赠别之二》，杜牧。多情却似总无情，微觉尊前笑不成。蜡烛有心还惜别，替人垂泪到天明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8首《七言绝句》，李商隐。夜雨寄北，君问归期未有期，巴山夜雨涨秋池。何当共剪西窗烛，却话巴山夜雨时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299首《七言绝句》，李商隐。寄令狐郎中。松云情树九黎居，霜里迢迢一纸笔。休问良缘旧宾客，茂林秋雨并相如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0首《唯有》，李商隐。唯有云屏无限娇，凤城寒尽怕春宵。无端嫁得金龟婿，辜负相亲是早朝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1首《七言绝句》，李商隐。随公。乘兴南游不戒严，
九重水醒简书寒，春风举国才公瑾，半作张泥半作帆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2首，七言绝句，李商隐。瑶池，瑶池阿母齐窗开，黄竹歌声动地哀。八骏日行三万里，牧王何事不重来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3首，七言绝句，李商隐。嫦娥，云母屏风烛影深，嫦娥溅落小星辰。嫦娥应悔偷灵药，碧海青天夜夜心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4首，七言绝句，李商隐。贾生，宣使求贤访逐臣，贾生才调更无伦。可怜夜半须前席，不问苍生问鬼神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5首，七言绝句，温庭筠。瑶色怨，冰潭银床梦不成，碧天如水月云清。雁声远过潇湘去，十二楼中月自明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6首，《马嵬坡》。郑田，玄宗回马杨妃死，云雨难忘日月星。终是圣明天子事，景阳宫景又何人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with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7首，宜良，韩沃。碧栏杆外绣帘垂，新色屏风画折枝。八尺龙须方景汝，宜良天气未寒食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8首，《金陵图》，韦庄。江雨霏霏江草齐，六朝如梦鸟空啼。无情最是台城柳，依旧烟笼十里堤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09首。七言绝句，陈桃。陇西行，誓扫匈奴不顾身，五千雕颈丧胡尘。可怜无定河边骨，犹是深闺梦里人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0首，七言绝句。张弼，寄人。别梦依依到谢家，小郎回河取兰霞。多情只有春庭月，犹为离人照落花。完 ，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1首，七言绝句，
无名氏，杂诗。晋寒时雨草萋萋，灼麦苗风柳映啼。等事有家归未得，杜鹃休向耳边啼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，第312首《渭城曲》，王维。渭城朝雨浥轻尘，客舍青青柳色新。劝君更尽一杯酒，西出阳关无故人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3首《乐府》，王维。秋夜曲。桂魄初生秋露微，青罗已薄未更衣。银筝夜酒殷勤弄，心切空房不忍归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4首《乐府》，王昌龄。长信院。凤肘平明金殿开，且将团扇共徘徊。欲言不及寒鸦色，犹待朝阳日影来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5首《出塞》，王昌龄。秦时明月汉时关，万里长征人未还。但使龙城飞将在，不教胡马度阴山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Panda Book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6首《出塞》，王之涣。黄河远上白云间，一片孤城万仞山。羌笛何须怨杨柳，春风不度玉门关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7首《乐府》，李白。清平调之一。云想衣裳花想容，春风拂槛露华浓。若非群玉山头见，会向瑶台月下逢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8首《乐府》，李白。清平调之二。一枝红艳露凝香，云雨巫山枉断肠。借问汉宫谁得似，可怜飞燕倚新妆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这是彭雪阳 April Payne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19首《清平调之三》，李白。名花倾国两相欢，常得君王带笑看。解释春风无限恨，沈香亭北倚阑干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拥有的。这是 Iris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五第320首《乐府》，杜秋娘。金缕衣。劝君莫惜金缕衣，劝君惜取少年时。花开堪折直须折，
莫待无花空折枝。晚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